的话笑着对人说。春夏秋冬岁月中的雨是究竟哪个更多？新的四季反反复复，不知不觉暗暗交错。春夏秋冬岁月中的雨是究竟哪个更多？新的四季反反复复，不知不觉暗暗交错。究竟谁在掌握？爷爷，作业签一下字。怎么又找我？没看见爷爷正在工作，和休息吗？你妈呢？我妈去于奶奶家串门去了。吃完饭不在家好好待着，到外面串什么门嘛？说是于奶奶家有喜事儿。哦，喜事儿。这个小鱼，没有经过我的同意，怎么就私自改嫁呀？爷爷，连于奶奶改嫁这样的事儿也得经过您的同意啊。都说好了的嘛。她不再嫁人，我不再娶，不守信用。早知道她这样，我还不如也。和平啊，回来了啊！你于大妈嫁给谁了？于大妈嫁人？我刚从他们家回来，我怎么没听说啊？哎呦，这可是个大事儿，我赶紧我待会儿。你回来了你不刚到他们家去的吗？不是说他们家有喜事儿吗？嗨，于大妈他们家小四儿要跟女朋友订婚，于大妈说让我过去给参谋参谋。不像话！这么大事怎么不请我去参谋啊？您参谋什么呀？哎，小四儿那女朋友嘿，长得瞅着比于大妈都老，齁瘦的，整个一孙悟空的二姨儿。不要背后议论，有意见可以当面提吗？瞧您说的，这意见能当面提吗？后来于大妈告诉我要跟我谈点正经事儿，吓得我立马跑回来了。哎，我说和平啊，这刚一说正经事儿，你怎么就溜了？嗨，您能有什么正经事儿？我怎么就没有正经事儿呢？要照你这么说，难道我这都是不正经的事儿啊？不是。嗨，我不是回来取个本儿吗？您讲话我得做记录啊。这还差不多。坐吧，小姨。您说。这个我们家小四儿女朋友谈的差不多了昨天呢，我到派出所啊，跟小区打听了一下什么时候能把户口迁过来小区说呀，现在不能迁户口。这事儿你们知道吗？不知道没听说？没有。那没听说就算了可不要乱传了。等，小姨，你这话什么意思嘛？您这个。哎呀，没什么意思嘛！在这个暂时不能迁户口嘛，也并不能证明说户口冻结嘛也并不能证明说咱这片马上就要拆迁嘛这个这油气只有五块钱，绝对就要拆迁安静怪不得呀，人小陈啊诬陷我说我爱造谣，感觉这谣言是从你们家兴起的。什么家？据我所知，这1年半年2、3个月、3、5个星期、10天、8天之内，咱们这片是不会拆迁的。肯定要拆迁。妈上哪玩去了？吃饭也不知道回家。嘿，这孩子真应该我说你的话，怎么说起我来了你？那我总可以问你吧，你上哪玩去了？谁玩去了？我前院后院打听情况去了。这回我可弄明白了。我告诉你们和平赶紧坐下来吃饭，不要听风就是雨
行，待会儿回屋告诉你们，保准让你们大吃一惊。和平啊，有话摆在桌面上讲嘛，也没有不要这个鬼鬼祟祟的，就是点小道消息，我知道您又不爱听。我怎么就不爱？我虽然不爱听啊，你可以说说嘛，供批判嘛。那我说了，您可不许批评我，别到时候又说我信谣传谣。据可靠人士，派出所小许子他妈透露，咱这片让台湾人看上了。哦，哎，打算跟区里签协议，要挨咱们这儿盖一个比赛特购物中心还要上档次的18层购物中心。不可能吧？怎么听着像编的呀？编的你也得分人呐。小许子他妈啊，最远这辈子没出过咱胡同口，他能编得出这瞎话来？倒不像是他编的。哎，倒像是我编的。我没事编一瞎话，自个儿蒙自个儿玩，我有病我。告诉你们啊，人家马上就要跟区里签协议了，到时候协议一签，咱立马就搬。凭什么呀？我住的好好的，他让我搬，我就得搬。就是啊，您住的谁的房啊？国家的房。现在国家要用这儿盖大楼，怎么着？您不搬，您想当钉子户？不是那个意思嘛。国家让搬，我当然得搬了。就是嘛。哎，听说这回拆迁的条件特别优惠。一水新楼房，只大不小，地点4环路之内。哦。看你们都还比较靠得住，我才跟你们透露的，不要外传了啊！还不知道呢吧？还不知道呢吧？凡是愿意迁到通县去的，每间房国家给2万块钱。您这4、5间房啊，也就能捞个这10多万吧。花儿呢？感情好，哎，我就通县了。那我呢？您？我太太一提农村就犯晕，我们反正不能去通县。老胡啊，你太太这个思想实在是太落后了啊！这平时啊，你放松了对她的教育，你看，关键时候拖你的后腿了吧？拖，他拉着我，我也不能去。我奔70的人了，我上通县干嘛？哎呀，你别急呀，别急呀，不去可以，不去通县呢，您可以回迁。等咱这片大楼盖好了，您可以搬回来住啊。到时候啊，每间房您给国家2万块钱，这里外里啊，国家是不赔不赚，不赔不赚。那我可赔大发了，我这里外里我这10多万呢。哎呀，您赔不赔的跟国家没关系，没关系。您呢，等于是把这钱拿出来，给他了，他。那我就谢谢胡先生了。行，您先别谢我，您让我要转弯子啊！我凭什么呀我认识您是谁呀我凭什么给您10来多万呢我？长得好看是怎么着？他长得好看难看的呀，您也不是把钱直接给他呀，不是直接给他，您呢您是把钱先给国家，这国家也什么没落着啊，最后钱都到他手里了。那我干脆甭谢您了。我呀就说国家的政策好。好什么好？一点都不好。我就对这政策有意见啊。怎么着啊？你对国家有意见呐？那我说，你可少往沟里头拉我啊！谁拉你了？哎，老胡啊。说是说啊，对国家的政策，你可不能随便攻击啊！你看你也是一大把年纪的人了，改造了这么些年还没改造好，你才没改造好呢。我是说，我就不信国家能定出这样的政策来。哎，没错，国家是没定啊，没制定，这是我替国家这么设想的。而且呀，这仅仅是第1种设想，这第2种设想啊，咱们呢都不去通县了，通县干嘛呀？不去，咱奔大兴。要买房，奔大兴。进城只需1刻钟，1刻钟。到时候啊，由国家免费给每户配备一辆微灭，
就是微型面包车啊，到时候绝对不会耽误您上班，哎，您上学。面包车啊！哎呀，杨大夫啊，我可不怕您笑话，我不会开呀。哎呀，您不会开呀，不是笑话，不是笑话，您会开倒成笑话了。不会开不要紧，不要紧的，到时候国家呀会把车钱折给咱们啊，这一辆车呀也能合他5、6万块钱呢，哪儿就花完了？你这后半辈子。那我就谢谢国家了。行了，您别谢国家了，您就谢他吧。别谢了，这都是他替国家这儿许愿的，到时候国家还不一定能同意呢。哎呦，累死我了，累死我了！哎，小鱼啊，这一听说要拆迁，人家都往外扔东西，你怎么到我家里捡东西啊？这捡？嘿，您想什么呢？这是，我呀，在这个玻璃店的门口啊，整整排了1天的队呀，才最后买了这么几块。哦，处理的啊，很便宜吧？处理，这是高价买的。哦，现在拆迁给房啊，拆迁是要根据各户现有的房子的间数和平米来考虑的啊。所以现在有些住户啊，就迫不及待的，哎，封凉台呀，盖厨房啊，就为了将来呀多分个1间半间的。哟，这个动态你们听说了吧？没有啊，没听说呀。没听说，那就别往下传了啊！哎，我跟你说呀，我这买玻璃啊，可不是为了封凉台啊，我有别的用处啊。那回见吧，回见吧。这封阳台有什么本事的？真是明儿啊，我在院子里我就盖小厨房。哎，不对吧？您住2楼，在院里盖厨房，这不有病吗？这个你才有病呢！我有什么病啊？我有什么病啊？有病也不怕，我自个儿是大夫。这个，我现在啊，再给大家伙说说我这第3种设想啊。第3种设想啊，咱们呢都不去大兴了，大兴不去，咱都改上密云。你就不要再乱说了，杨大夫。啊，什么杨大夫啊？我看你根本啊，就是个病人。让一个孩子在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干重体力活，作孽呀！做什么孽？这是培养你的劳动观点啊！上次我给你讲的刘少奇爷爷的故事，他像你这么大的时候，早就帮着家里的人下地干活了。可他像您这么大的时候，早已经当国家主席了。圆，不许跟大人顶嘴，赶紧把你的破烂都扔了啊！干嘛扔啊？风风雨雨12年，这些玩具伴随着我，容易吗？现在我虽然不玩了，可以变废为宝，卖给比我更小的孩子。小郭阿姨，你看哪样的你拿走，就咱俩这关系，我卖你便宜。没一样有用的，要不俺给你1块钱，俺能保家了。1块钱美死你，我还不卖呢。那你自己留着也没用啊！你管我有用没用呢？我走哪我都带着我，背着我，扛着，累死我你甭管。哎，等等，那给2块1，中不中啊？圆圆，把你这破烂都给扔了。慢着，啥？你不要净说圆圆啊！你那个破烂也不少啊，比如你梳妆台上那些过了期的化妆品。您怎么知道是过期的呀？我怎么不知道啊？上次局里我去参加一个重要的会议啊，想捯饬捯饬，这个就到你梳妆台上弄了点油擦，不擦还好，这一擦呀，满脸的怪味儿。我到了局里啊，谁见了我谁躲，整个一个没脸见人。不可能！哎呦，爸，您擦的准是治国那脚气膏。谁呀？哎，于奶奶。哟，于妈，来，赶紧来。哦，都在呀。你们听说了吧？啊？嗨，我妈她。你妈，她去了。他来了，哟，
还有我大爷、我二舅、我姐姐、我弟弟都来了。这事儿你们听说了吗？没有。哦，没听说呀。哎，那好，那就别往下传了。哎，小云，你回来。你这个话又是什么意思啊？也没什么意思嘛，我就是说怕你们听信谣言。其实我妈这次他们呀也是来巧了，他们主要是来看看那新媳妇儿，住2天就走，跟那拆迁呢毫无关系啊，也不是为了人多要房嘛啊。哎，于大妈，人多就能多要房，您怎么不早说呀？不是，对，寇他姥姥姥爷早就搬来了。真的我听说楼下老崔把他们家老丈母娘也给找来了。你看看。我说这谣言就是从你们家兴起的吗？我再说一遍啊，这人多可也不一定能多要房啊，当然了，也不一定少要房。圆圆，赶紧给姥姥打电话，他明天就搬过来。哎，怎么让他搬过来啊？他来，我走。您上啊？哎，对了，爸，干脆您就乱回劲儿，给自个儿娶一后老伴得了。干嘛呀？啊，我一个人过得好好的。我娶什么后老伴儿？我，您想啊，您娶一2婚的，是吧？您再弄个5、6个前房儿女，然后再加上孙子辈儿的，夯不啷，咱们家拢共都有20多口子人，还不得要个30多间房？哎，那个和平呢？又跑哪去了？我准备利用吃饭前的这点时间开个小会儿，他人呢？爷爷您放心，我妈她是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我就不信她一辈子不回家。就是爸，咱开饭之前就别开小会儿了啊！我那意思是说，要不咱们吃完饭咱开个大会得了。这个建议很好嘛，啊，吃完饭开个大会，哎，对。也不妨碍饭前开个小会嘛。爸，其实您不开会，我们也知道您要说什么。对。和平已经跟我表态了，说坚决不让他妈来了。哎，我说的不是那个事儿。那您是说给我找后奶奶那事儿？圆，别没大没小的啊。爸，和平说这事儿也可以先放一放，还有那个封阳台那工程，立即下马。啊，这还差不多。我是说啊，这几天刚有一点拆迁的风声，咱们家立刻就乱了套，尤其是你的那个和平，简直像个没头的苍蝇啊，四处乱飞，嗡嗡嗡。爷爷，我妈她怎么是没头苍蝇啊？就是没头的苍蝇，到处打听小道消息啊，四处来回飞，嗡嗡嗡。爸，您就别嗡嗡了，就嗡嗡，嗡嗡嗡。嗨，和平，你回来了。我正给他们布置要打扫卫生，打苍蝇。行了，爸，您就别藏着掖着的了。不就嫌我四处打听小道消息吗？哎，消息我还就打听着了。不说了。又有什么消息？说说嘛。啊。就不说，就不告诉您。你不告诉我什么呀？我不告诉您，台湾人买地，那地界就划在咱这楼。划在咱们这楼。哎，你还不告诉我什么呀？还不告诉您，前楼人家已经买下了。还有呢？后楼人家不要。咱们这楼呢？咱们这楼，没准儿。没准儿。到底是买还是不买呀？那我能告诉您吗？谁让您说我是没头苍蝇四处飞呢？哎呀，你急死我了！算了，不告诉我拉倒，我自己飞出去打听。
和你初恋的那个时候，我们的感觉朦胧害羞，爱一句句地说个没够，拉着你的手没有心思看心头，不知过了多少年以后，少年浮动的心已不再有，偶尔听到老歌唱起的时候，想象出太多的感受萦绕心头，这种感受你有没有？这风却是年年都有，我拉着的还是你的手，为什么初恋的感受只能怅然回首？这种感受你有没有？这风却是年年都有，我拉着的还是你的手，为什么初恋的感受只能怅然回首？没看见爷爷正在工作，喝休息吗？你妈呢？我妈去于奶奶家串门去了。吃完饭不在家好好待着，到外面串什么门嘛？说是于奶奶家有喜事儿。哦，喜事儿？这个小鱼，没有经过我的同意，怎么就私自改嫁呀？爷爷，连于奶奶改嫁这样的事儿也得经过您的同意啊。都说好了的嘛，她不再嫁人，我不再娶，不守信用。早知道她岁月中的一时究竟哪个更多？新的四季反反复复，不知不觉暗暗交错。究竟谁在掌握？爷爷，作业签一下字。怎么又找我？追逐之中，我无处